起，对不起。你还记得这事儿吗？就是你第一次表白的时候就跟我传，跳的小星星当了好多人的面，还有每次我们生气的时候、吵架的时候，你跟我道歉的时候，你都会传上它。我当时就在想，如果我眼前的这个人一辈子都可以对我这么好的话，那我该多幸福啊！选我。我怕你一说，你打断我，就后悔了。沈子昌，我们分手吧。我知道，就算我不说，你也想好了要跟我分开了。所以我今天过来了，你可不要自作多情。我不是纠缠你啊，我也不是抓着你不放，我就是想跟你说，喜欢你是我许言这辈子做过最不后悔的一件事儿。